今日经过太平山街和水汉交界的福德宫，这座细细的庙大门深锁，无人看管，原来是因为过去曾经被人偷过神像，古董店发现之后送回去福德宫，自此这座庙就长年拉上铁闸，只有土地大的日子才会开放。庙前面搭了一个木台，放上了香案，方便大家隔着铁闸拜祭。上环太平山街34号有近200年历史，兼为观音开库始祖的观音堂，道光20年1840年创建，在光绪期间重建，铜牌刻有龙宫雕像，90年代初期修葺和加建，堂内供奉住港岛现存最古老的观音像，观音堂亦都开创了观音借库的先河。斜对面就是水月观音堂，是供奉千手观音的庙堂，门前有一座红色大风车俾善信祈福和转运。广福义寺俗称百姓庙，是香港一间供奉亡魂的庙宇，位于上环太平山街40号，建于1851年，供奉远渡来港谋生而吓死异乡的华人灵位，现在已被列为香港二级历史建筑。社工即土地，是负责地方事务和管理土地的民间俗神，保诞就在农历二月初二主理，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。位于上环荷里活道的文武庙，由文武庙、烈圣宫和宫所三栋建筑物组成，约于1847年至1862年期间落成。当时文武庙不单止供奉文武二帝的地方，亦都是华人议事和仲裁的场所。1908年，香港政府颁布文武庙条例，将文武庙及其所属的庙产拨交东华医院管理。文武庙经过多次重修，于1994年被评为一级历史建筑，更于2010年被列为法定古迹。我真的好热啊！最后，我哋途经德记立街同威灵顿街交界的一个小庙宇，上香的地方写住三义军三只字，神像全文被人盗去，认真睇下，只有三幅红布作为代替。其实我哋身边好多小庙宇，大家只要细心睇下，就会发现其实庙宇真系处处都有。